今天我们来继续训练这个七彩文鸟啊。前2天是摸啊，那我们要增大难度了啊。今天是什么？今天我们就要抓啊，抓一下上来，抓一下给吃的啊，抓一下啊，抓一下，抓一下，抓一下，好了不管它，再继续等。必须要在笼子里面做到摸抓怎么去蹂躏它都不跑，这才行，你才能拿到外头训练啊。你如果是在笼子里面像都是这么一动就跑，一动就跑，你到外面它肯定撒丫子就飞了。抓抓抓抓抓，好了就不找死你。来继续，抓啊，抓抓抓抓抓，记住一定是先抓完再给吃的啊，先抓完再给吃的，一定是这样子啊，不是说是边吃边给它抓，很多人会犯这个错。来抓抓啊，抓啊，抓好了再继续啊，就是反复的这么去训练就 OK 了。